我们呢在夫妻关系经营的过程当中，就发现我们的体质其实是虚不受补。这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我们很想要改变，我们也很想要运用我们在夫妻爱营学到的各种技巧哈，比如说互相存款啊什么的。可是我就发现我先生他一直都在一种他很想要别人肯定他，但是呢你要是肯定他，他又想要，他又往外面推，觉得他不配，没有那个价值。那我就特别纠结那个情况，我就很难过啊，对不对？就是你又想人家肯定你，我肯定你，你又不虚不受补，对不对？那就变成再好的营养你也吸收不下去，然后这种情况，那就闹别扭，就要我们就会吵架。我就不知道该怎么办哈。那这个事情发生在有一年，我刚搬到卡加里，然后我回台湾一趟，好，我就在计划要回加拿大前一个礼拜，好，我跟我先生，其实在那时候教会出了一些情况，那我们就感觉到很强烈的属灵的征战，在周围有一些挑战，然后在教会出了很多事情，然后就各样的危机向我们拂面而来哈。那我跟我先生常常就是天天哈，就网络上我们就互相祷告，互相支持，要想说好，我们要同心，我们要怎么面对这个情况。然后他居然这个时候给我发作了，就跟我找我的毛病，要跟我吵架。然后我就觉得天哪，我们现在已经情况这么不好了，你居然还给我发作，对不对？你还找我的毛病，你跟我要，就是我不是你的仇敌啊，我们现在仇敌环绕啊，我气的我说我现在不没有办法跟你谈，你冷静冷静，好，我再跟你说，咔，挂线了。然后我那一天就很难受哈，我就在想我该怎么办，就是主啊，你救我，我该怎么办？好，这叫做什么？强敌环伺哈，这个仇敌都打到家门口了，我们自己还内乱啊。然后记得我那时候走到这个捷运站哈，那时候一辆捷运进站，然后带着很强的风，然后跟着那个风呢，就有一个领受，就是我觉得圣灵就朝我袭来。他的意思是说，解铃还须系铃人，你要去找源头，把这个事给处理了。那源头是谁？源头当然是他跟他爸啊，对不对？他跟他爸之间的纠结已经很久了嘛，哈。那我就哎。这要怎么办？这要怎么解决呢？好，我在想这个问题，就在为事情祷告啊。那天出门回来，我住在我公婆婆家，好，回台湾期间，我就去找我婆婆，那讲这个事，我说婆婆，我有感动，神有带领，好，要去找我公公处理一下他跟我先生之间的一些纠结哈。结果我婆婆一点信心都没有。我婆婆她其实知道，就是我公公跟另外两个儿子之间，反正就是她有尝试要邀请我公公去写一个，不管是和好信啊、道歉信给他在国外的其他儿子哈。但是我公公没有看见这个为什么要这么做哈，反正他就拒绝了我婆婆，所以我婆婆就很失望哈，然后就不觉得他，因为他尝试过，他不觉得可以做到。然后我就跟我婆婆说：“妈，你不要着急，这件事交给我，你只要祷告就好了。好，我去跟公公谈。好，那我先讲一下我跟我公公之间的历史哈。我公公他是一个要求这个比较高的人，他是老师嘛哈，也是那他也是在这个言语上就是比较挑剔哈，比较苛刻的，比较严苛的人哈。那我怎么会知道呢？因为我在跟我先生交往的期间，还没有结婚之前，我曾经推荐我先生去上一个课。在他毕业的时候，我想要给我先生准备一个毕业礼物，我就去找到了我的公公，那个时候还不是公公嘛哈，我就找到他，希望他能够给他儿子说一些祝福的话，我录起来然后送给他哈。结果是什么？结果是我录了七八分钟，只有一两分钟能用。因为其他分钟就是哎呀，你这个不好，你那个不好，你如果这样就更好啊什么的，我都妈呀，这些不能当祝福。好不容易录了一分半钟的讲的比较肯定的内容哈，
就不是真心实意的，就他挑剔的时候倒是挺真心实意的，就是非常的肯定啊、哦。那我就把这个礼物就送给我那时候的男朋友哈、啊，就是那宋文传他之后看了以后就，唉，就苦笑了一下，就说我爸就是这样，所以我知道我公公是这样子的哈。但是这次不行啊，对不对？这次这个事态紧急，对不对？一定不能按照以往的老路走了。我就去找我公公，就跟他讲：“爸，我们现在在一个紧急的情况，我们需要你的祝福，我们需要你的爱，好，从爸爸给儿子的爱，我们需要最纯粹的爱的这个力量。”来面对我们现在的难处，哈，那我公公说，那叫他打电话给我啊，啊，他都离我那么远，他不打电话给我，他不主动打电话，我哪能怎么样呢？对不对？我就说，爸，你说的是没有错，但现在是紧急时刻，好不好？你听我一个建议。他说你怎么做了？我说我写一份草稿，好，那个草稿分两个部分，第一个部分是道歉，是饶恕，是和好。就是你也知道，之前我跟我先生结婚好这么多年，对不对？他曾经知道的所有的伤口哈，包括强迫他改这个考试的，不让读医学院的那种痛苦啊、伤害啊等等等，一个一个道歉。好，曾经质疑他，你这样能做传道人吗？我看你不格，你不够格吧哈？对儿子的质疑、伤害、怀疑，或是这个，就一笔一笔的让他道歉，道歉说，我曾经这样说，我错了，对不起。孩子，怎么你其实怎样？好，就第一部分，然后第二部分就是祝福，就是我相信你是一个怎么样的好孩子，怎么，就能够我想到的祝福我都放上去了哈，就我写了6张草稿，哇，这个满满的哈，结果就拿给我公公说，公公照着念，然后我录下来，那 我公公。你知道，你那时候不能不佩服我公公，真的是爱儿子，你知道吗？他就听我的，你知道吗？后来我就也是会有担心，他会不会打折扣干嘛的？没有哎、欸，他就只是讲，我可不可以把它改成我的语气啊？然后听起来比较像是我在讲，我没问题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就后来我就听了第一遍，结果他说他录得很感动，他没有录成功啊！哇，我婆婆就气了，就生气了，因为我那时候已经紧急到我已经回到加拿大只剩下2天了，就他第二天一定要再录一遍，一定要录好哈。然后我就说婆婆，你不用着急，我那个婆婆可能心里哭干很久啊，对我的公公很多的情绪啊，他们有很多的历史啊。我说婆婆啊，你稳定稳定，没关系，公公。这样好不好？我听过一遍哈，你录的是不错哈，可是有两个情况。第一个就是翻纸的声音太大声了，都录进去了，所以我说这个小抄太明显了。我说你可不可以再录一次哈？我是希望把这个当传家宝的嘛哈，要重复听的嘛哈。第二点呢是你这声音是比较平铺直叙哈，没有起伏，这样好不好？我把一些重点哈用 highlight。打黄色、绿色，如果是黄色，你就激动；你如果是绿色，你就温柔，好不好？我公公就听我的了耶！哇塞，真的没有见过这种媳妇，没有见过这种公公。结果，哎，我公公就真的就再录一遍，他就听我的哈，他就录了2段哈，你知道吗？结果我婆婆啊，很高兴，非常高兴。他要我把这个6章的这个草稿啊寄给他，他修改修改，他就说：“你跟你公公讲，让他也录给另外两个儿子。”我说：“好，公公啊，我跟你说，我相信我另外两个妯娌哈，他们的太太一定会很感恩，你给他们录的这个祝福哈，你可不可以也比照办理哈？因为我这个是按照我先生他的需要客制化的嘛哈，但有个草稿在，我不知道后来他们实行怎么样了，反正我婆婆很渴望哈，我就让他去弄啊，那我也跟我公公谈，他也愿意哈，那之后怎么样执行我就没有管了，因为我赶着就回加拿大了嘛。
最妙的是什么？最妙的是后面，虽然哈，我没有一回去我就把这个礼物给我先生，因为我还等了几个月，等到他生日，我才把这个礼物给他。但是呢，在这个期间，这个已经有效了，就说我先生那个虚不受补哈，你给他存钱，他好像口袋里有洞，老是哒哒哒哒就流光了，那个存款存不住的那个情况消失了。我大大的改善呢，他很少就在那边自己那边闹别扭，然后又跟我吵架，就这种情况就是整个改善。虽然我公公是在他可能在空气中，他对这个宣告哈，可是在属灵界已经发生了果效啊，我就很奇妙的看见这一点，我就觉得神啊，对，然后这就是一个很奇妙的经过，就是神透过我的环境，好，我那时候的情况，然后在回加拿大之前，好，引导我，好。那在他们家当中哈，因为其他人跟我公公有一些比较长的历史，所以他们有情绪啊，有抵触啊什么的，我没有，对不对？好，而且我这个媳妇比较不传统嘛，反正我顺服神嘛，我就按照神的带领，然后呢做一个介入的工作，所以我就准备了非常纯粹的属灵武器哈，爱还有饶恕祝福来帮助我先生来调整他跟他爸爸之间的关系。然后自从那次以后。哇，整个守得云开见日月啊！我就看见，我们的关系也整个在体制上进入一个非常，就是非常良好的状态，以至于我们后面在做什么样的经营，才不会老是被过去啊什么的牵绊，才能够开始真的是进入到这一个好好经营，并且能够持守得住这个的状态。啊，我老公可以补充一太下，好了，对他。所以圣经教导我们说，这个生死在舌头的权下，也说只要祝福不要咒诅，就是因为那都会发生的。虽然好像对方不管有没有听到，但是当我们讲出来的时候，这个是有一定的影响力的。那我觉得自己从这个过程当中去看到说，那是要谨慎我们的口到底在说些什么，到底是选择，就好像我在刚才讲的，在那个时候在教会里面碰到那些人难处，我都是选择是用祝福、用饶恕，而不是用这个就你根据用硬拼啊这种，对，在也谨守自己的口，不去说那些情绪的话或是负面的话，我觉得这也对我也是有帮助跟保护。那我觉得在这个过程当中，也就看到说，很多的时候我们会以为，然后我们家就这样，好像没有可能改变，但其实是上帝什么有些契机可以打开，有时候这就是那个好像一个水龙头一样打开了以后，就上帝的祝福可以透过，特别是透过在我们的上一辈临到我们当中，对啊，所以就是过去那种。当这钱囊破洞，存不了钱的情况就没有啊，所以要我觉得就是家族里面的，特别是做父亲的，要非常注重这个部分，怎么样常常对孩子有祝福、有肯定，用不要我们自己的眼光去看他们，用上帝的眼光去看他们，看他们用上帝的话去祝福他们，那这个才是我们要留给后代最下一代最宝贵的资产。求你用我做你的器皿，将你的爱分享。